日本东京女大学生新井直美即将移民美国，在离开前的这段时间里，她百无聊赖，到处消磨时光。一桩酒店浴室凶杀案引起了她的关注，死者是黑道帮派老大的儿子，被人离奇刺杀在酒店浴室内。好奇心的驱使下，让直美做起了一名业余侦探。在案件调查过程中，直美和一名落魄中年侦探一起展开了一段冒险与奇遇。委托人是谁？调查内容是什么？委托人是一个无聊的女大学生，调查内容是一个侦探的夜生活如何。一个星期前，某个诱人昏昏欲睡的春夜里，一名娇俏靓丽的年轻女孩正在蹑手蹑脚翻墙入室。女孩叫做新井直美，今年20岁，是一所名牌私立大学3年级的学生。此刻直美正通过院子里的一棵大树，轻车熟路地顺着大树爬进2楼卧室。娴熟的动作表明，她并不是第一次翻窗入室。这栋富丽堂皇的豪华别墅是直美从小长大的家。直美的父亲新井先生因为忙于生意，常年旅居在美国，如今家里只剩女儿直美和从小照顾她的女管家长谷昭君江。直美悄悄来到客厅，偷听到女管家打电话，正在跟直美父亲汇报女儿的近况。新井先生的生意越做越大，正在计划将家人一起带去美国生活。直美还有1周时间就要离开日本，对于去往异国生活，直美感到有些迷茫且抗拒。等女管家挂掉电话，直美才走进客厅，装作刚刚回家的样子打招呼。只是长谷昭早就听到直美从2楼翻窗的动静，直接拆穿了直美的谎言。女管家早在直美出生之前就受雇于新井家了，因此非常了解直美的性格。长谷昭总是身穿一身舒适合身的和服，就像他的性格一样传统且保守，对于直美父亲的吩咐一直言听计从。直美却突然告诉女管家让他一个人去美国，自己要留在日本。长谷昭问他为什么，直美却突然告诉对方自己刚刚交往了一名男友，因此不准备去美国。这个消息让女管家非常意外，直美也对这个谎言的效果感到很满意。其实他并没有交往男友，正值青春韶华的直美对于异性充满好奇，对于爱情充满幻想，可他又不希望这段感情来得太过简单直接。他故意这么说只是为了表达对女管家经常跟父亲打小报告的不满。每天早上，直美都会从别墅走到路口，搭乘电车去学校上课。虽然已经办理了退学手续，可自从退学以后，直美反倒更加积极去上课。直美像往常一样走在路上，却没有注意到身后不远处一名西装男人正跟在后面。沉默的男人从电车上一直跟到学校的课堂，悄悄注视着直美的一举一动。再过一个星期，直美就要离开东京，社团的同学都很羡慕她，只是直美自己却有一种莫名的空虚和孤独感，总是独自闲逛，每天早出晚归消磨时光。这天下午，她在俱乐部遇到了同学永井，对方英俊帅气，很受女同学的倾慕。永井主动跟直美打招呼，对她要离开学校感到惋惜，并邀请她一起去海边游玩。直美对于永井的邀请感到很心动，两人正准备离开学校的时候，一名女同学近藤正子突然叫住了永井。直美隐约听到永井跟对方要了一些钱，永井驾驶摩托车带直美来到海滩。在海滨集市上，永井买了2串项链送给直美，直美只挑了其中一串贝壳项链，把另一串琥珀项链还给了永井。你把这两个合在一起看看像个什么？这样。嗯，是个蜗牛。嗯，晚上永井带直美来到餐厅，经过短暂的相处，让直美感受到了一种难得的放松和愉悦。永井试探地问直美是否有男友，直美很坦率地回答没有。永井趁机夸赞她是个让她动心的姑娘，直美内心朦胧的好感被点燃。在永井的暗示下，直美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打算夜不归宿，借此向女管家证明她已经是个能替自己做主的成年人了。直美跟着永井进入一家酒店，异性拥抱时的温暖让她芳心大乱。正当永井准备进行下一步的时候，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打乱了两人的情愫。敲门的人
正是一直跟踪直美的西装男人，对方自称是直美的叔叔，准备带他回家，并命令永井离开。做贼心虚的永井只能灰溜溜逃走，直美却根本不认识眼前的陌生男人，大声警告对方不要靠近自己。直美选择了报警，两人一起被带进了附近的派出所。西装男人面对警察的问询，只好表明身份，他叫石山秀一，是东京赤川侦探所的一名私家侦探，目前正奉命保护女大学生新井直美。原来女管家长谷昭向新井先生汇报了女儿的近况，直美的父亲知道女儿任性惯了，女管家无力管束她，为防止直美离开东京之前出意外，特意雇佣了侦探石山暗中保护她。直美得知石山的身份后又惊又怒，立刻猜到是多事的女管家找来的保镖。你别老跟着我，这是我的工作。你就说把人跟丢了吗？要是这样不会被解雇。那跟我有什么关系？谁关系，可我得靠这个过日子。你这个人真讨厌。离我远点。自从石山的身份曝光以后，也就不用再掩藏自己的目的，每天只要直美离开家，敬业的侦探就会跟在直美身后不远处。直美对此感到很不满，却苦于无法甩掉对方的跟踪，只好被迫接受了这条形影不离的尾巴。这天早晨，古灵精怪的直美利用搭乘地铁的机会摆脱了石山的跟踪，他急于找到永井，向对方解释酒店的误会，可是永井害怕惹上麻烦，根本不听直美的解释，就直接把电话挂断。直美正在为情所困的时候，侦探石山再次来到他的身边，利用自己的专业技能，侦探谎称是电话局检修线路的维修人员，巧妙套出了永井的住址。是永井先生家吗？我是电话局的安全检查员啊。刚才啊接到通知说您家的电话有串线的毛病。石山帮助直美找到了永井的住址，让两人暂时化敌为友。直美循着地址找到永井居住的公寓，只是敲门却无人应答。此时附近的侦探透过望远镜看到永井其实一直在家，只不过身边还有同居女友近藤正子，但他并没有跟直美拆穿此事，毕竟对于石山这样的职业私家侦探而言，替人捉奸是要另外收费的。吃了闭门羹的直美非常沮丧，他本想邀请永井参加同学为他举办的欢送会，如今只好带着身边的落魄大叔一起出席欢送会。热闹的派对现场，直美却愁眉不展，意兴阑珊，看着身边的同学都带着各自的伴侣一起跳舞，直美主动邀请石山做自己的舞伴。侦探原本有些尴尬，可想到直美刚刚恋情受挫，便没有忍心说出拒绝的理由。短暂的一支舞蹈过后，直美觉得眼前这位落魄的侦探先生似乎没那么讨厌了。聚会结束回家的路上，两人像朋友一样交谈，直美了解到侦探有一段失败的婚姻，石山把直美送进家门才放心离去，准备结束今天的保镖工作。只是少女的好奇心驱使着直美，她又从墙头上溜出来，悄悄地跟踪着石山。直美突然觉得体验一下侦探的角色会很有趣，因此开始反客为主调查侦探先生。她跟踪石山来到了涩谷的一家夜总会门口，看到侦探和一名浓妆艳抹的歌女交谈，直美偷听到两人的谈话，侦探劝说歌女不要再和夜总会的老板国崎静光保持暧昧关系，因为有人委托他调查国崎静光的私生活，自己作为前夫不希望前妻卷入这种桃色纠纷。原来这名浓妆艳抹的女人就是石山的前妻直木杏子，浑身酒气的杏子显然没把前夫的规劝放在心上，反而拽着石山一起进入地下夜总会看自己的表演。直美尾随他们进入酒吧走廊，看到老板国崎静光正在教训一个做酒吧招待的兔女郎。你让我走吧。你在这儿打工，你父母还不知道吧？要不要我打个电话谢谢他们，说你在这儿干得不错呀？啊，真卑鄙。石山在之前的调查中已经了解过这位夜总会老板国崎静光，对方是暴力团社长的儿子，有着帮派黑道背景，专门做一些非法买卖，因此出于夫妻情分，他不希望前妻和这样的人搞在一起。石山正准备在酒吧内坐下，忽然发现了一路跟着过来的直美，他没有忘记自己的本职工作，教训直美不该深夜来这种地方。古灵精怪的直美却回答说，一个百无聊赖的女大学生正在调查侦探的夜间活动。委托人是
一个无聊的女大学生。调查内容是一个侦探的夜生活如何。石山与直美同桌坐下，舞台上杏子开始登台表演，刚才被打的兔女郎过来招呼两人。直美震惊地发现，兔女郎原来是跟永井在一起的女同学近藤正子，而对方的脖子上赫然戴着那条永井买给直美的琥珀项链。直美突然明白了正子与永井的关系，而正子也认出了直美，他带着嫉妒警告直美，让他趁早滚到美国去。直美终于明白自己倾慕的男同学不过是个喜欢玩弄感情的渣男。失落的直美在酒吧喝得酩酊大醉，侦探先生只好负责到底，将喝醉的直美送回家。第二天清晨，石山还在睡梦中的时候，前妻杏子忽然惊恐地找上门，恳求前夫救救自己。杏子告诉石山，昨晚他和国旗静光在酒店幽会，谁知一觉醒来，竟然发现国旗浑身是血的死在了浴室内。害怕的杏子独自逃出了酒店，走投无路之下只好来找前夫帮忙。与此同时，正在家中吃早餐的直美忽然注意到电视新闻中报道的离奇命案。就在昨天晚上，暴力团社长的长子国旗静光在一家酒店的浴室内遭人刺杀，警方怀疑国旗静光的情妇杏子有重大作案嫌疑，已经发布了通缉令。直美得知此事后立刻跑到侦探家想要通知对方，不料就在此时，暴力团的打手们为了寻找嫌疑人杏子也盯上了石山的家。躲在屋内的杏子惊恐万状，就连老练的侦探一时也慌了手脚。正当几名黑帮分子准备闯入侦探家的时候，直美急中生智，一把将杏子推进卫生间，又脱下衣服拉过被子与侦探睡在一起。带头搜查的是暴力团的骨干刚野，他掀开被子只看到了直美，恶狠狠地威胁他们交出杏子。直美故意撒泼大吵大闹，引起附近邻居的注意，刚野没在屋内发现杏子，只好带人守在路口，想要守株待兔。虽然直美帮助杏子暂时蒙混过关，可如今三人被困在屋内无法逃走。直美再次灵机一动，他的父亲曾经留给他一套高级公寓，但长期空置无人租住。直美悄悄找邻居商议，答应以低价租给他们夫妻，之后利用搬家公司上门搬家具的机会，三人躲进衣柜中，逃离了暴力团打手们的视线。直美带着侦探和嫌疑人一起逃到了自家的别墅内，像很多热衷幻想的天真少女一样，直美总是渴望能够在庸常生活中展开一场冒险。如今她主动卷入到这场谋杀案当中，觉得这是一次体验当侦探的绝妙机会。根据读过的侦探小说的逻辑，直美首先怀疑这是一桩情杀，凶手是死者国旗静光的妻子，理由是侦探曾经受命调查国旗的私生活。直美怀疑匿名找到赤川侦探社调查的委托人就是国旗静光的妻子，对方查到国旗与杏子在酒店幽会，感受到了背叛，因此铤而走险杀死丈夫。但是杏子却告诉两人，秘密委托侦探社调查国旗的人其实是他自己。原来杏子想要利用侦探社偷拍到国旗出轨的证据，借此逼迫国旗的妻子与丈夫离婚。如此一来，案件调查似乎毫无头绪。三人茫然地坐在客厅中，女管家端着茶水过来，并委婉地向侦探和杏子下达了逐客令。负责敬业的女管家显然不希望小姐惹上黑帮与命案，直美却任性地发了脾气，表示不查清这桩案件自己就不去美国。女管家准备给直美的父亲打电话，直美却突然话锋一转，表示自己早就知道长谷昭和父亲的亲密关系。女管家无可奈何，只好当面撕毁了自己的护照，承诺自己不会去美国。眼见直美与女管家爆发冲突，石山悄悄离开了新井家，打算独自展开调查。直美看着侦探翻墙离开，暗自下定决心一定要查清案件背后的真相。当天下午，暴力团为国旗静光举行了隆重的葬礼，直美还是怀疑死者的妻子，因此悄悄混在人群当中进入了灵堂。国旗的遗孀三千代在灵堂上哭得泣不成声，可他与黑帮成员刚野之间的眉目传情却没能逃过直美的眼睛。悲伤过度的俏寡妇被刚野扶进了后院，直美赶紧跟了过去，只见两人躲在后院无人的角落里，竟然搂抱在一起。不行，穿上丧服你更漂亮。
直美目睹了葬礼上的偷情丑闻，又跟踪刚野与三千代来到停车场。眼见刚野带着三千代乘车离开，直美正准备叫出租车跟上去，忽然遇到了侦探石山。石山不愿让直美卷入这桩命案，直美却倔强回答自己已经爱上了当侦探的感觉。就这样，一直独来独往的侦探石山忽然多了一位古灵精怪的合作搭档。两人跟踪刚野来到一幢豪华别墅，直美和石山悄悄翻进了花园。又紧张又激动的直美踩在石山的肩上，用侦探的特殊录音装置偷偷录下了刚野与死者遗孀偷情的声音。真恶心，简直不像人的声音。事情就出在女色和财产上。石山正准备带着直美离开花园，不料被赶回的暴力团打手们给发现，两人赶紧逃走。为了摆脱追踪，石山带着直美躲进了一家情趣酒店内。直美从来没有进过这样的场所，内心居然感到有趣又新鲜。她想起死者国旗遇害的酒店也是这样一间类似的房间。躺在床上的直美盯着头顶的天花板，怀疑案发当天有人悄悄潜入了房间行凶，只要证明案发现场不是密室，就能暂时洗清性子的嫌疑。侦探却告诉他，案发现场的门锁没有破坏，天花板上都是镜子，房间内根本没有藏人的地方，否则警方也不会将怀疑对象锁定在杏子头上。直美和石山回到家里，却看到杏子狼狈地从地下室爬出来。杏子告诉两人，暴力团的打手们绑架了女管家长谷昭，威胁他们交出窝藏的凶手。事不宜迟，石山让直美立刻复制一份刚野与死者遗孀偷情的录音，打算揭露国旗遗孀和刚野的丑闻，既能转移视线，同时也能换回女管家。杏子和石山这对离异的夫妻在危难之际自责着彼此以往的过错。石山向妻子道歉，当初如果不是自己出轨，杏子也不会狠心打掉肚里的孩子。心力交瘁的杏子目睹前夫为救她而奔走，内心十分感动，主动请求石山允许她留下过夜。直美拿着刻录好的磁带找石山，却发现卧室的门已经锁上，屋内传出一阵暧昧难言的声音。站在门外的纯真少女内心忽然感到一阵失落的苦涩。在少女的心中，爱情本该是纯真圣洁的，可现实的遭遇让她感到难以接受和理解。在这个难眠的夜晚，直美换上了裙子和红色高跟鞋，独自离开家在街上游荡。她来到酒吧买醉，遇到了一名浑身酒气的中年男人向她搭讪。失落的直美跟着男人离开酒吧，打算找一家酒店寻求一些刺激与安慰，偏偏附近的酒店家家都没有空房。男人转了一大圈，无奈之下只好带直美住进了国旗命案的酒店。毕竟这里刚刚发生过凶案，只剩这家酒店还有空房间。酒店的房间格局都是一样的，直美进入房间以后，好奇心再次占据上风，开始在屋内到处寻找线索。中年男人感到不耐烦，直美借口要去洗澡，进入浴室内搜寻线索。他注意到浴室内的水蒸气会被向上吸走，因为浴室天花板上安装了排风扇。直美站在洗手台上推开排风扇，在天花板上发现了一条通向外面的通风管道，直觉告诉他案件的真相就藏在这里。直美迅速跑回了家，迎面碰上刚刚被放回来的女管家。原来石山独自带着杏子换回了人质，可直美发现石山竟然拿错了录音磁带，于是她立刻赶到了国旗会馆，提出要见死者国旗的父亲，如今暴力团的社长老国旗。石山因为错拿了磁带，被老国旗认为是在戏弄自己，他和杏子都遭到了殴打。直美却毫不畏惧，再三恳求老国旗能听听自己手里的磁带。当磁带被播放以后，儿媳与得力心腹之间的丑闻曝光，令这位黑道老大勃然大怒。狡猾的刚野见状只承认了偷情的丑闻，但杀害社长儿子的罪名他也承担不起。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刚野切断了一根手指，发誓自己没有杀人。老国旗还是不肯放过性子，直美只好表示自己有证据能够证明案发当晚有人潜入了酒店的房间。在直美的一再恳求下，
老国旗带着手下赶到了案发现场。直美顺着通风口爬进了通风管道，黑暗之中直美突然摸到一件东西，拿起一看，赫然是一串琥珀项链，但他出来的时候并没有揭露此事，只是不露声色地把它放进兜里。老国旗通过直美的案件重演，明白凶手另有其人，终于松口答应暂时放过石山和杏子。只不过直美虽然平息了黑帮的复仇怒火，但在警方眼中杏子还是最大嫌疑人，石山也因窝藏嫌疑犯被警方逮捕，绝望的直美无计可施，决心把琥珀项链的事情查个水落石出。他回到学校，找到同学永井，追问那一串琥珀项链的下落。在直美的一再要求下，永井只好说出实情，那条项链他早就送给了女友正子。在永井的带领下，直美见到了近藤正子，提出想要看他戴的那条琥珀项链。正子推说项链已经丢了，可直美却拿出了在通风管道内找到的项链。正子明白自己的罪行已然败露，只好承认了他杀害国旗静光的经过。由于永井喜欢有钱的姑娘，为了讨得她的欢心，痴情的正子背着父母到酒吧当女招待，甚至不惜出卖身体将攒来的钱交给永井。当他知道自己怀孕之后非常惊慌，便想要辞职，谁知遭到了老板国旗静光的羞辱与施暴。正子不堪受辱，同时为了摆脱国旗的控制，便悄悄探听到国旗和杏子幽会的酒店，之后更冒险潜入通风管道等国旗进入浴室洗澡的机会，突然跳下来用刀刺杀了国旗。正子的痴情和悲惨遭遇让直美深表同情，他不忍心向警方揭露此事，只是怀着负罪感的正子却主动选择向警方自首。浴室谋杀案告破以后，侦探石山和杏子也被警方释放，直美就要启程去美国了。几天的侦探冒险让这位单纯无邪的少女突然变得成熟起来，她主动问了女管家一个问题，她和自己的父亲是否真心相爱。你和爸爸结过吻吗？怎么，侦探开始调查了啊？你们真的相爱吗？爱用语言是无法表达的。女管家没有正面回答这个问题，但直美内心已经有了答案，她终于不再厌烦女管家对自己的管教和约束了。临行前的最后一个夜晚，直美再次翻窗溜出家门，她来到石山的家里，向对方倾诉了自己的眷恋和好感，想要为自己的爱情寻找一个答案，可石山仍旧沉默不语，失望的直美含泪而去。第二天上午，东京国际机场内，直美即将搭乘飞机出国，没有人送别，也没有事情可牵挂，她似乎失去了许多。正当直美失望转身之际，忽然在附近的人群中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石山主动与直美拥吻在一起，但是短暂的甜蜜过后，侦探还是松开了少女的身体，直美挥手向石山告别，正式结束了这段青春最后的冒险。
《物语》上映于1983年，由日本的角川映画公司拍摄完成。影片不仅在日本公映后风靡一时，取得51亿日元的票房成绩，更曾于1988年被引进国内，由上海译制片厂负责译制配音，令当时刚刚打开国门的年轻观众感受到一种耳目一新的日式爱情悬疑电影风格。电影改编自日本推理作家赤川次郎的原著小说，国内曾将原著翻译为《浴室迷雾》。赤川次郎是活跃于70-80年代的日本畅销作家，他的小说主要面向于青少年读者，尤其以女性读者居多，作品的主人公大多是年轻人，很多故事都发生在校园内，被誉为开创了日本青春悬疑小说的流派。与同时期流行的侦探小说大多热衷于描写残酷骇人的犯罪事件不同，赤川次郎的小说大多构思奇特，基调轻松，文风诙谐，尤其擅长描写少女心事，具有很强的抒情风格。代表作有《水手服与机关枪》《三姐妹侦探团》《三色猫福尔摩斯》系列小说，《侦探物语》是赤川次郎出版于1982年的小说，也是他在进入创作高峰时期的代表作。当时赤川次郎写了一套现代物语系列，《侦探物语》为开篇之作，同系列还包括《幽灵物语》、早春物语、爱情物语、小偷物语等作品。赤川次郎的小说都是由日本的角川书店发行，而角川书店在70年代开始涉足电影业，成立了角川映画公司。这家电影公司的经营策略就是热衷改编小说，利用电影的大卖来营销同名书籍，因此角川映画在70年代推出了大量推理小说改编的电影，如《犬神家族》《人性的证明》等经典电影。进入80年代，角川映画又引领了日本影坛的偶像电影的潮流，通过《水手服与机关枪》、《穿越时空的少女》等电影捧红了药师丸脖子、原田知世、渡边典子等红极一时的偶像女明星。电影《侦探物语》正是基于这种创作风潮下的产物。赤川次郎的小说上市以后，同名电影立刻投入拍摄，最终上映后拿下巨额票房。影片的男主角是当时日本影坛最当红的男演员松田优作，同时也是当红男明星松田龙平与松田翔太的父亲。在中国影迷心目中，松田优作由于扮演了人证中嫉恶如仇的警官洞居，以及《侦探物语》中不畏强暴的私家侦探石山，其精湛的演技给当时的观众留下了难以磨灭的印象。值得一提的是，松田优作曾在1979年出演过一套电视剧《侦探物语》，他在片中饰演的侦探工藤很受欢迎，角色造型后来被动画《星际牛仔》致敬。至于角色的名字，则被化用在漫画《名侦探柯南》当中，变成了著名推理小说作家工藤优作。影片的女主角药师丸脖子是当时角川映画力捧的偶像女星，早在13岁时就和高仓健一起出演了电影《野性的证明》，17岁时已经成为红极一时的偶像。他在角川映画时期出演的另一部电影《W 的悲剧》也曾引进国内公映。虽然这部电影叫做《侦探物语》，但严格来说，影片只能算是一部带有部分侦探悬疑元素的青春爱情电影。由于原作风格的定位更倾向于少女青春小说，纯情少女邂逅废柴大叔的设定贯穿故事，电影最大程度忠实于小说的风格，无论是案件设计还是推理解谜过程都比较简单，故事的重心更多聚焦在少女心事层面，整部电影更像是一名纯情青涩的少女突然闯入成人世界，以少女的眼光观察成人世界的欲望与情爱，从天真懵懂到一夜长大。通篇充满了日本青春片的浪漫明快、轻松抒情。影片的导演根岸吉太郎其实是一位拍摄粉红电影成名的导演，也因此这部电影虽然定位少女爱情电影，但片中还是有不少大胆出位镜头，尤其是浴室裸体杀人、鲜血喷溅的一幕，画风相当生猛邪点。电影在当年国内译制引进的时候同样做了部分镜头删减，根据当年的审查意见，除去裸露镜头外，电影中直美在派对跳舞的场面也被要求剪短，可见当时对于这类渲染资本主义社会奢靡生活作风的镜头仍旧处在一种相对禁忌的限制当中。由于《侦探物语》公映后大受欢迎，曾多次被翻拍，最近的一版是2018年推出的同名电视剧，由斋藤工和二阶堂富美出演，但是评价远不及旧版。